如何提升你的智商呢？这是一个新的课题。我们各位在座的可能听过智商、情商、财商，但是智商呢是什么呢？那么我们今天呢就来跟大家去揭秘一下。我把智商呢提炼成8个能力。我们必须要把一个相对抽象的智商呢，把它转化成我们具体的工作中的能力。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就变成提升能力了。首先说一下智商的这个含义。那么智商呢，简称 CQ， 它是指一个人的职业生涯管理的意识和才能的这种商数。其实呢，智商呢这个话题呢，就是说在我们职业生涯管理这个过程中，你是怎么去认识、怎么管理的，对吧？这样一种能力、智慧、才能，就叫做智商。它研究的是什么呢？是人和工作之间的关系。请重点注意，人与工作之间的关系。我们具体来看一下，这个智商呢是由美国著名人力资源专家，这个哈佛大学这样一个管理学的博士布莱尔·奥森，他在2002年6月份在美国商业周刊首次撰文提出的。其实大家会发现很多事情，你比如说情商，他研究的这吧，我们情绪啊、管理啊等等的这个问题呢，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呢一直有，但是呢，正式提出呢，往往是国外的人在提出，然后呢进而去研究。换句话说，我们日常生活中所经常接触的，但是呢，你并不一定会把它总结出来。所以说呢，智商呢也不幸地被国外人所优先提出，但是在国内呢，其实的研究并不深。我们可以去这个 Google 一下、百度一下，那么你会发现网上关于智商的资料并不多，也就是说，这个领域的研究还是一个相对空白的点。换句话说，每个人都有工作，都在做着工作，对吧？不仅仅是我们现在改革开放之后才有，那么几十上百甚至上千年，人一直都在从事着工作，但是从事着工作，从生干到死，从工作干到退休，这个历程中却并没有很多人在提炼和总结和研究职业生涯的这些规律。那么智商呢，就是研究这个规律的一个名称。我们具体来画了一些智商，它是我们研究这个在整个职业生涯中，这里面要澄清一下，整个职业生涯就是说从你开始工作到退休的整个过程。现在我们来看，一般年龄可能是22岁左右到60岁，当然呢，我们现在这样说延迟退休，那就可能到65岁。这个期间呢，就是我们的职业生涯。然后呢，在整个职业生涯过程中，你个人与工作与企业之间的关系，那么所体现的这方面的开发、管理、技能都算上，都是。它是个体呢探寻，我们个人探寻与这个职业生涯的现在、未来这种契合度的一种才能。其实大家想想看，我们每个人既然早晚要参加工作，势必要通过工作去赚钱、养家糊口，来获得个人的价值的体现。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你做喜欢的所谓的契合度高的工作，那不是更容易实现这个目标吗？所以说，我们就要也深度的研究智商，然后呢，尽快去寻找到个人适合的工作。我们先来看一下智商的诞生的背景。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个人的自由择业。是这样，我们国家呢是从计划经济到市场经济，它是一个逐步的阶段。正式取消大学生的包分配呢，是在95年的时候就提出来了，但是呢那时候呢还有保留了10%，所以呢96年是正式的，就说不实行了，就是这个分配了，基本上都是自由择业了。然后呢98年开始大规模的推广流行，到2000年呢正式的终止。但是呢2007年呢西藏这个比较特殊，它是最后才取消的包分配，所以呢个人自由择业，在这种背景下，我们才面临着智商的一个学习。试想一下，之前我们一直在组织里面，组织让你干嘛你就干嘛。那这种情况下，你不需要管理职业生涯，你也不需要考虑说我与工作的什么情况啊、适合呀、匹配呀，不需要，都是在被组织所安排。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自由择业成为现在一个大的形式，
成为每个人的一个找工作、换工作的一个潮流。那这种情况下呢，才面临呢需要提升职商。接下来就是我们说一下第二个，就是什么？就业的有多种形态。现在尤其在移动互联网这样的一个发展，有的时候呢可以在家里办公，对吧？这种弹性工作、自由职业，对吧？包括这种派遣工作都有很多形式。所以说呢，在不同的形式的一个选择中，我们怎么去选择，也需要有一种这个智慧，那就是智商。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职场的这样一个激烈的竞争。大家知道，这个中国的人多，干嘛都多。那么在职场过程中，你怎么样能够体现出你的相对优势？如何更快的这个获得你所期待的这样的一个目标？那么在这种竞争的情况下，同事啊、上司啊，包括现在的这个一个科技啊，那么我们都需要呢，在面临这种激烈竞争中多去充电，对吧？多去提升个人的技能，才有可能说与别人竞争过程中呢，才能脱颖而出。然后就是组织呢就是人才的梯队建设。那么组织的人才梯队建设主要有一个就是人才的选拔。其实现在企业在大量的犯这样的一个错误，就是说招聘的人他招错了人，招错人之后呢，就是交由给这个企业的培训部门，让培训部门呢去什么培训、培养、训练，然后呢加大了这种人才的成本。其实从招聘的角度来说，那么如何选对合适的人，这是企业的第一道关。但是这一关呢，其实还是没有很好的做好。再一个就是我们组织的这个梯队建设的过程中呢，有一些这个离职现象，就是加入公司离开上司，这是一种管理者不了解这个职业生涯管理的这样的知识和技能，导致呢员工呢这个因为你而离开公司。最后呢就是说我们这个管理能力，管理者的管理能力呢，它的提升呢也是需要了解这个智商。大家想一下，你个人在工作中，在整个职业生涯过程中，那面临的呢都是什么？要提升智商。管理者如果他不了解你，不了解工作，不了解智商，他怎么来更好的领导你和带领你呢？所以说管理者也需要。所以说在这种背景下，智商呢应运而生。那么这里面我给大家澄清一下，智商和别的商数的一些区别是什么？首先说一下智商，智商是我们说这个智力商数的简称，它是说通过一系列的标准测试，在你不同年龄段的一个智力发展的水平。所以说呢，智商呢，我个人总结为，它研究的是人和能力的关系，是你的能力。比如说你的观察力、记忆力、想象力、分析判断能力，这都是人的一些基础能力。那我们说什么就是智商呢？智商是我们说人认识职业生涯，并且管理职业生涯发展的能力。大家记得看一下它的类比。那么智商呢，是人在职业生涯阶段管理自我的发展的水平，与它相似。这是能力，这是在职业生涯过程中管理自己，因为自己与工作、自己与企业的关系。那我们说它俩的关系是什么呢？那么智商越高，就是它的基础能力高，那么智商的发展才能好。比如说，我们现在在企业的培训中，大量的在做智商的培训，就是基础能力的培训。比如我们对研发人员要做想象能力、创新能力的培养，但这其实它属于什么？人的基本能力，对他的这个分析思维，比如说这种思维训练呢、心智模式啊、记忆力啊，这都是什么一种基础能力，它是智商的培养范围。但是因为我们的智商呢培养往往是在学校中培养，我们的家庭呢没有意识，社会的一些商业机构呢也不是很多，所以说呢我们呢在应试教育中呢其实很难系统的培养智商的这些能力范围。所以说呢工作之后了，企业呢就要为这个部分去买单，就要做一些基础能力的培训。然后智商这个能力呢是职场的一个基本能力。其实大家发现没有，智商它是人的基本能力，你的情商啊、财商啊，都是在这些基本能力基础之上才能发展的。好，我们看一下下一个商数，情商。情商 EQ， 它是指人在情绪、情感、意志、耐受挫折等方面的品质。注意这个红色的，它研究的是人和情绪的关系。和谁呢？你与自己情绪的关系的处理，你自己与别人情绪关系的处理，还有你与别人的就是人际之间的关系处理，重点在于情绪。那
那么职商呢，它是处理你与工作、与职业生涯、与社会分工的一个关系，就是工作的关系。那么这个情商高的人，职商会更高。为什么？因为大家想想看，第一是情绪，就是自我管理；第二个与别人情绪，就是与别人的合作、与别人关系、人际关系处理。在我们这一个中国相对是人情社会的这个环境里面，你能够跟人的关系处理得越好，那么不管你在工作上，你还是在生活上，哪个方面发展都会很好。所以说呢，这个人与情绪和人与人之间关系的处理，也是会更加促进我们的这个职业生涯的发展。好，我们看下一个商数。好，我们看一下财商和职商的区别。财商是指什么呢？是你与金钱打交道的能力，人和钱之间的一个关系。那么包括什么呢？包括你对金钱怎么看的，你呢是怎么挣的，怎么赚的，怎么攒的，怎么管的，怎么投资的，这样的一些能力都是叫做财商。职商呢是你个人，就是作为职业人在职场中，在职业生涯过程中的一些能力。注意，这是个因果关系。你的职商高，你在职业生涯的发展过程中才会好。换句话说，工作中的所谓的升官，这个创造绩效才会高。是绩效高，这个效益好，你的工资水平才会高，奖励福利才会多。所以说，职商高的人，他的财商财富会多。当然，还有一种是什么呢？我们说的就是以打工为生的人，就是我的金钱来源是以打工为主，这是在中国占了绝大部分。那么我打工，那我要提高我的职商，然后呢，职商高了，业绩好了，钱多之后呢，我再去理财，再提炼我们的财商。但是呢，还有一部分人呢，他是这个，我们看个《穷爸爸富爸爸》的话，就会发现，这个打工、这个创业、自由职业，这些都是什么赚钱的一些方式。那有些人呢，他是说我就是投资。如果你光是投资的话，你不需要提升智商，为什么？因为你去整理钱、打理钱的能力，去投资、去买股票、去做一些投资就够了，你不需要在工作中去打拼。所以说呢，打工者首先要更好的提高我们的智商，然后呢再去提升我们的财商。尤其对于职业生涯初期，你无财可理，对吧？我们呢就要通过提高我们的职业生涯发展的能力，进而创造这个绩效，获取金钱，然后再去提升它。至于先后怎么一个关系，看个人的一个情况处理了。好，那我们呢把它做个小结。这个智商是作为自然人，那么在生活环境中的能力，处理的是人与能力的关系。情商是作为社会人，处理在社会中的人际关系，人与人的能力，人与情绪的能力。那么有些人在原始森林呐、独居啊，他就不需要提升智商，他也不需要提供情商、财商，不需要，他就是自然人就 OK 了。所以说，财商是我们作为经纪人，在这样一个社会经济市场经济社会中，我们如何更好的生活的能力。智商是我们作为职业人，对吧？在职场中、职业生涯中处理人与工作、人和企业之间的能力。所以说，大家发现没有？每一个商数都有一个着眼点，职商是职业人，这是一个角色。那我们具体来看一下提升职商的意义。对于个体来说，首先是认清自我。人这一辈子呢，都是在与自己打交道、战胜自己的过程中。这个呢，如果我们去了解的话，你会发现，这个跟年龄其实关系真就不大。因为如果他想不清楚的话，很多老年人他也会办糊涂事儿。所以说呢，我们认识自我是一个终身的学习课题。如果提升我们的智商呢，会作为职业人在职场这个层面能够很清楚的来认识自己、接纳自己和定位自己。我来说一下定位自己吧。比如说现在中国人的就业错位，就是所学非所好。我们考虑一下自身和我们的亲朋好友，他读的大学的专业是他所喜欢的吗？所学非所好。那么你所好呢又非所学，就这么简单。这是一个什么？高考报这个专业志愿填报的时候犯的一个经常犯的一个错误。所以说定位自我就非常关键。但是如果你现在问一个高3的学生，你是谁？你要做什么？你想干什么？就你能做什么？毕业后你要做什么工作？他可能也回答不清楚。所以说呢，在这种情况下，志愿填报出现失误。那到了大学呢，错位就更严重了。所学非所做，就是大学毕业的时候，我学 A 专业的，
我没有去做 A 专业的工作，我去做了可能 B 专业、C 专业。B 专业呢是相对来说是相关性高一点，C 专业可能都完全不相关，这是所学非所做。那么也是因为大学生不了解自己，不知道能干什么，不知道自己喜欢什么。那么接下来就是所作非所愿，说是谁呢？说是我们在座职场人。你现在所喜欢的工作是不是你想做的？是不是你要达成的那个目标呢？如果不是，就是所作非所愿。那么你现在不喜欢自己当前的工作，你想把它干好，是什么呢？就是你要所愿非所能。你有一个很好的目标，但是你的知识、技能、经验又不足以让你完成去寻找这个目标，那你当然就很闹心了。所以说呢，这个从高三的选专业就开始一步一步的错位，那很多错位什么呢？就源于什么？没有认清自我。其实像台湾这个地区，他在做中小学，他有个9年一贯的生涯教育，他们从小就要教孩子来接纳自我、认识自我、规划自我。而我们呢，现在呢，往往是什么？这个幼儿园的时候呢，学几个英文单词，对吧？认点字母，知道一个算术，学的完全什么是知识层面的，对自我探索内容完全这个严重不足。所以导致呢，我们一直在拼命的往自己身上加很多砝码，加了很多东西，但是这个东西往哪个方向使劲呢？没有学校，没有老师帮你思考，所以说这种就业错位非常艰难，也是需要我们提高职称的话，也需要再从娃娃抓起。接着就开发自我，那么你的天赋是什么？你的优势是什么？你要怎么打造自己和培养自己？这也是我们的一个课题。大家想想看，现在我们的教育有一个误区。这什么呢？就是全面发展。考虑一下，全面发展的结果就是全面平庸。本来吧，我这个数学非常好，但是呢，我为了全面发展，我不能学数学，我的大部分时间用来学英语，因为我英语不好。那过了3年5年之后了，我发现我的数学也平平常常，英语呢也平平常常，结果就是没有了我的优势。这是一个现在在应试教育下，为了提高他的弱势提分要学习的一个最大的一个什么教育的一个方法，但是同时也造成了我们的孩子没有一技之长。我一直觉得偏科是兴趣使然，在这个兴趣的驱使下，你才能进一步形成能力，形成优势。那我们在座的现在已经工作一些年了，你会发现一技之长就完全什么可以找到工作，可以呢让自己过得很好。而我们的教育呢却在全面发展，就是全面发展在一个某个环境下是对的，但是如果他有一个明确的能力、天赋、优势的时候，你不去延伸它，不去培养它，而去让它磨平了，那每个人就都没有了。这是我们说开发自我的时候呢，也需要什么提升这种智商，管理自我。我个人有这样的一句话，我一直在说什么呢？就是一个人的成就与自胜力成正比，就是说一个人能获得多大成就，与他战胜自己的程度成正比。那想想看，我们就说，我们去思考一下身边的普通人，对吧？比如说6点起床，他就做不到。但是你会发现，那些所谓我们知道的成功的人的时候，当他一回的时候，他早上几点起床，加班做什么事情，这样的场合非常多。也就是说，因为我们现在每时每刻都要跟自己来做决战、做斗争，搞不好的话就成了自己的一个俘虏。这我曾经写了一本书叫不浮躁，就说了，如果你管理不好自己，你就是自己的俘虏。所以说，管理自我呢，战胜自己，建立一个新的习惯，这个改变自己的不良习惯，同时这个调整自己的心态，并且这个培养自己的心智模式，这些都需要什么？你有意识。最后一个就是什么？实现自我。我们这里面做出一点叫做梦想管理。大家这个看美国的影视剧会发现，这个美国会有这样一个举动，叫做时间这个胶囊这种概念，就是说小学的时候每个人写一个愿望，对吧？包括前一阵子乔布斯他的愿望不也打开了吗？然后呢，这个学校统一组织时间囊，写完之后了埋起来，25年之后或者几年之后定期打开来看一看，个人的许一个愿望，这是很好的一种活动，教育活动。那么前一阵乔布斯不也打开了，对吧？那么我们说类似这样的一个梦想树立了，
但是我们中国人往往是把梦想当做了一个谈资，就是说，试想一下，你曾何时立下了这个梦想？立下梦想之后，比如说是1999年2月2日你立下的梦想，这是你立下梦想的时间。但是之后的时间里，你做过哪些努力啊？你为这个梦想做过哪些付出啊？你一盘点发现可能很少或者没有，很少或者没有的话，就无法实现你的梦想。那在这种情况下，你的梦想就落空了。然后呢，你作为一个过来人，就跟你的后辈说，你不要谈什么理想，现在要买车买房，好好工作就 OK 了，想那么多没有用。我们要在一个传递别人，不需要梦想。但是试想一下，是你把梦想丢弃了。你的梦想1999年2月2日还在那立着呢，而你一直没有去实现而已啊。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这个团队层面，就如果我们掌握了职商，提升了职商，那么在一个组织里的团队，它也会什么呢？有什么好处呢？第一就是适应快，适应快在我们这个职场里叫做融合的能力，如何快速的融入到这个团队、这个企业，对吧？那么职商能力、职商高的人，他会知道怎么跟上司融合，怎么跟同事融合，怎么去认同这个组织。然后呢，就是胜任快，就是胜任这个工作，因为我们如何认识工作、研究工作、这个执行工作、总结工作、改进工作，都有一些具体的一些方法和策略。那么如果你掌握这些方法策略了，那么你就会很快的搞定本职工作。然后呢是关系好，指的是什么？人际关系。我举个例子，比如说你这个是刚工作2年。一个职场新鲜人，那么你的团队里面有一个工作7、8年的人了，他呢在职位上跟你是一样的，那么我们中国人一般会怎么样呢？就会觉得你虽然资历高，资历这个比我老，但是你跟我的职位一样的，从内心里呢我可能就瞧不起你。比如说你的上司叫他老李，你也跟着叫老李，是这样吧？一般都是可能会这样的状态比较多。那么这是什么人呢？在我看就是个智商相对低。如果智商高会怎么办呢？他要洞察这个老李的需求。一个工作7、8年的老员工，他背后的诉求，按照马斯洛的诉求什么？尊重啊，对吧？那如果你要叫他李老师，那么你们之间的关系好，办什么事儿就会快。如果你总是老李的叫着，他呢当然不会直接说你要叫我李老师什么的。有的人不一定会直接告诉你这么讲，但是他可能在工作中给你添一些麻烦，不会很好的配合你，而你呢还不知道我到底哪里得罪他了。所以说，如果我们了解他人在不同的职业生涯阶段，他的需求点是不一样的，我们处理关系也会容易一些。再就是什么战斗力强、合力强，因为我们每个人在不同的职业生涯阶段有不同的需求，如果你搞清楚了，那么你就按照这个需求点。知道他应该跟他聊什么，应该谨记什么，不说什么，那么你的关系好，战斗力自然就会强。对于我们在座的如果有管理者的话，你怎么去带一个团队？同样的，了解员工的需求，他现在多大年龄，处于职业生涯的哪个阶段，他在扮演着什么样的角色，他现在的问题是什么，他的诉求追求是什么？如果你能把这些搞清楚了，你怎么跟他聊天，怎么去跟他管理，那不就清楚了吗？然后呢，有明确他的问题，怎么去帮助他，怎么去这个指引他，包括沟通方式。如果你是一个管理者，你的团队里面有5个员工，但你这个5个员工他们的年龄、性别不一样，而你用一样的沟通方式跟他聊，这就是管理者懒政的一个行为。试想一下，不同的沟通方式、管理风格，是不是应该针对不同类型的人、不同类型的员工？如果我们管理者有洞察，就有自我觉察能力的话，他就应该觉得跟一个刚参加工作的小女生应该怎么说话，跟一个工作7、8年的一个老员工、男性老员工应该怎么聊天，这是什么一个调整？所以说最后呢，什么就是实施我们的个性化的管理，学习职商，了解职商，对于管理来说就是明确你员工的类型、他的阶段、角色、需求、问题、追求，然后呢，针对性的管理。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员工、主管、这个企业他们在职业生涯管理、提升职商过程中的一些分工和侧重点是什么？公司来说就是什么呢？提供制度，提供这个保障，提供这个通路。举个例子，比如说你现在做的一个是销售代表的工作，如果公司它重视人的发展，重视职业生涯的发展，它会给你一个岗位说明书。
销售代表的下一步是什么岗位？怎么样才能做到下一个岗位？应该有具备什么的能力、业绩、素养？会让你一清二楚。也就是说，他会给你一个在公司的一个发展路线图，这是一个成熟的公司会做的事情。那这些都由公司来做呀，不管哪个岗位，包括前台，包括所谓的一般的行政，哪个岗位都有一个成熟的一个发展路径。第一步什么？第二什么？一般可能是专员、这个经理，对吧？部门经理、总监、这个副总、总经理等等，这是管理路线。还有是专家路线，对吧？一般的员工，这个普通的员工，这个专家，然后呢，高级专家、资深专家等等，管理路线还是这个专家路线，他会告诉你一清二楚。那么想想看，你不就清楚我应该怎么在这公司里去干了吗？我干几年，干什么位置？但是现在我发现很多公司都没有，这是什么？需要公司加强这方面的制度有个通路做一些保障。那么对于上司来说呢，就是给空间、给机会。想想看，这个我们的上司，这个如果他为难你，比如说你想这个下一步是往这个部门经理去发展，那你是不是要学一些管理学的东西？那么现在比如说有一个免费的课，比如我们优米网这样一个免费的课，你想来听，在这个周五，那他不给你批假，你就来不了。所以说呢，给我们的员工什么学习的机会、学发展的空间，这是很重要的。再一个，如果他这个你个人想锻炼某方面的能力，他要给你这样的任务。所以说，一个好的上司呢，他会给下属很多机会，他会定期跟你聊，就像每年盘点一样，每年述职一样，会跟你说，小李，今年你打算怎么学习什么东西？你打算做什么事情？有哪些发展，对吧？有哪些事儿你想优先去做，我就安排给你。这是一个好上司。否则呢，这个一个上司呢，他知道什么？这个我们叫做这个，他个人把功劳揽过来，把错推出去。这样的上司呢，就会很少有下属来追随你。作为管理者来说，让你的员工有发展的机会和空间，是很好的让提升能力、提升智商的一个机会。接下来我们说这个员工靠人，这个人会什么？人会可能会倒，他可能会下台，可能会离开。靠公司呢，就什么比较晚，因为他公司的变化是最慢的，没有高层领导的一个改变，公司的通路制度很难有改变，上司呢也不靠谱，最后靠的还是自己。所以说，包括我们今天来这里去听课，也是一个什么自助的一个行为。职业生涯管理的本质就是什么呢？自渡。你不要去考虑任何人，这些都是平台，都是机会。但是如果你自己没有是一直什么自我管理、自我开发、自我帮助，那没有人管你。为什么？因为职业生涯管理本身是一个人的职业生涯的发展。这也是为什么组织觉得我为什么给员工提供这样的更多的机会，花这么多钱呢？会因为什么？你又不一定跟我干很久，这是企业界的一个算盘。那我们个人来说呢，你个人学习的很多知识、素养、技能，这是什么？组织要不到的，他拿不走的。所以说，为什么说我们说一个聪明的员工，他会不断的加强个人内在的发展。比如说我的个人这个职位没有提上去，然后我的自暴自弃，对吧？这个领导给我安排的活我不干，然后呢，这个人给我的培训机会我也不去，然后呢，我也不看书，这是一种什么？对自己不负责任的一种表现。想想看，稍后我也会具体讲，能力是干出来的，你只有去参加具体的工作，才能把能力形成。那么你只有去不断的看书，包括去这个听这种讲座，对吧？才能去拓展你的知识面。那这些活动你不能拒绝成长，如果没有机会的话，要成长不能够停断。这是我们说的什么？一个分工。我们现在的中国的企业的现状是这样的：员工在觉醒，我们在座就在觉醒，一步步的什么打算做这个事儿，给自己来关注自身。然后呢，管理者呢，在一些培训、看书的过程中呢，也呢有一些思考，而公司呢是基本没有啥动作，公司是基本上变化的。在座各位呢，就应该是这种应该不是了。所谓不知不觉什么呢？就是说你一直在从事的工作，但是不知道有职业生涯，不知道应该管理自己的职业生涯，不知道应该开发自己的职业生涯。这些人呢有他，比如说我现在对自己的工作不喜欢，这是什么？这是一个问题。但是对于职业生涯来说，这是一个信号。你遇到了一个困难，现在告诉你应该关注一下自己的工作了，应该关注一下自己的职业生涯了。
你没有去从职业生涯角度去考虑和入手，然后呢，就是从其他方式可能换了工作，这个暂时的问题可能解决了，但这个信号你忽略了。后知后觉什么呢？就是犯错误之后，遇到困难了，才是什么针对性的。当前的状态是什么呢？我们有很多职场人都是因为什么呢？遇到了问题，然后呢找咨询、看文章、查资料、听讲座，发现原来是职业生涯需要管理的呀。这是什么后知后觉？那么我们可以让我们的孩子做到先知先觉。什么叫让我们孩子做先知先觉呀？很简单，比如说你这个跟孩子看一个电影电视剧，那么每一个电影电视剧里都会有角色，比如你看这个警察的，对吧？那么警察就是个角色呀。那么你跟孩子简单说两句关于警察这个角色，他是什么，有什么酸甜苦辣，有什么功劳，对吧？有什么功能，这不就清楚了吗？所以说，在这种生活中的职业是随处都是的。再举个例子，比如说你泡一袋方便面，这个方便面是怎么来的，就可以跟孩子讲一讲，它的面粉，对吧？要种一些麦子面粉加工厂，然后呢，这个有零售商、批发商，然后它要包装，还有调料，这些都什么？都是分工啊。那么你简单讲一下，这不就是在启蒙我们的孩子要对职业生涯、对一些职业有些了解吗？但是我们的家长忽略了。所以我们个人来说呢，就是遇到问题了，是后知后觉，把这问题解决，从职业生涯角度去考虑。然后我们作为家长呢，要千方百计的把生活中的工作、物品、职业跟孩子去介绍，让孩子先启蒙、先了解。这是我们说的一个觉醒。